欢迎来到杨老师的课堂。从今天开始，我们就用一个系列专题专门研究一下怎样用好 Excel。大家说 Excel 有什么难的？我们每天都在用吗？没错，用呢，我们每一个人每一天都在用，但是用的技巧如何，效率高低，那就大不一样了。而我们这门课要介绍给大家的，就是一个能够让你的 Excel 工作效率提高100倍甚至1000倍的方法。不信，咱们看一个例子。想象我们是在一个酒店的管理集团里工作，主要的任务就是把旗下每一家酒店它的采购单进行分析。比如，这就是一张采购单，大家可以看到里面有商品的使用部门、商品名称、详细的规格以及价目等等。那么，如果我们的管理要求是把这些采购记录按照他们的采购部门和商品名称进行汇总，生成这样一份报告，大家看应该怎么办呢？我想大部分同学只能采用人工的方法来解决。那么人工处理的效率如何呢？杨老师亲自做了一个实验，请大家看。大家看到，我把使用部门和商品名称相同的采购记录剪切在一起，然后进行各种的合并单元格、加总计算等等操作，整个一套下来用了3分半的时间。可能有的同学会说，杨老师是你的手太笨了。这一点我承认。不过说实话，3分半的时间已经是我在经过多次反复练习以后达到的最好的水平了。所以我想，对于大多数同学来说，估计也就是3分半的水平。那么3分半的处理时间对我们意味着什么呢？我们假设每个酒店每年发生200张采购单，这已经很少了。再假设我们的旗下一共有50家酒店，那么我们可以做一个简单的计算，每张采购单3分半的时间，每个酒店200张采购单，一共50家酒店，加在一起是35000分钟，也就是大约600个小时。600个小时意味着什么呢？就是假如我们每天不吃午饭加班工作10个小时，假如我们每个月不休周末不休节日工作30天，那么我们需要整整2个月的时间才能完成这些任务。2个月。好，如果现在杨老师对你说，我有一个办法，可以让你把这2个月的工作压缩在2天之内完成，而且这只是第1年，从第2年起2天都不需要，只需要2个小时就可以完成所有这些工作，你会不会动心呢？大家说，真有这么好的事情？那是什么技术啊？这就是我们这门课要给大家介绍的 VBA。 什么是 VBA？VBA 这3个字母分别代表了3个单词 ，VB 放在一起叫做 Visual Basic， 也就是大家可能听说过的微软公司的一门简单易学的 Windows 开发工具。而 A 在这里叫做 Application， 也就是应用程序的意思，在这里特指微软公司推出的 Office 系列办公软件，比如大家熟悉的 Word、Excel、PowerPoint、Outlook、Access 等等。VBA 放在一起叫做 Visual Basic for Application， 也就是专门针对微软 Office 系列办公软件推出的 VB 语法的编程语言。VBA 给我们提供了这样一种功能，就是当我们使用 Office 软件，比如 Word 或者 Excel， 进行一些繁重而又机械重复的操作时，我们可以选择用 VBA 写一些小程序，然后由这些小程序自动的替我们去处理那些机械重复的操作，从而把人类解放出来，去思考那些更高层次的需要人类大脑去解决的问题。比如刚才我们看到的酒店的例子，大家看，现在我用 VBA 做了一个小程序，这一回我点击按钮之后，所有的合并单元格、加总计算等等操作1秒钟之内自动完成，效率提高了200多倍。事实上，使用 VBA 来提高工作效率的例子在我们身边比比皆是，杨老师亲眼看到的和亲身经历的也实在是举不胜举。这里我再给大家举几个例子。第一个例子是我的一位朋友，他是一位财务经理，当时在一个非常大的电脑制造企业工作。他的一个主要的任务就是每到一个季度末的时候，就把 ERP 系统里面导出来的几百份生产数据文件与他们的计划产量、滚动数据等等进行一个详细的比对，然后生成很多份这样的报告。他告诉我，
每做一份这样的比对报告，它就需要20到30分钟。所以几百份报告做下来，他每一个季度要花费3周的时间在这个工作上。那么我们想，既然财务比对是一种机械重复的操作，当然就可以用 VBA 来自动的解决了。于是我们讨论了一个下午，然后写了这样一个小程序。大家看，使用这个程序，我们只要点击2下按钮，选中要比较的文件，然后再点确定，不到10秒钟的时间，所有的财务比对自动完成，生成了一份报告，直接保存就可以了。更进一步的，我们把这个程序做了一点修改，让它直接对一个文件夹下所有的数据文件自动的两进行比较。大家看，我在按下按钮之后，它直接把这个文件夹下所有的文件两比较，然后每次比较计算出一个报告，并且自动保存到 report 目录下。这样10分钟左右的时间，不需要人类的干预，自动做好了140几份报告。而这些在之前是我这位朋友要用1个多星期甚至半个月才能完成的工作，效率大大的提高了吧？那么实际应用效果怎么样呢？反正自从有了这个程序之后，我这位朋友每到季度末的时候，只要把这个程序调出来，按一下按钮，然后到一边去喝咖啡，30分钟之后过来抽查一下结果，没有问题，直接提交就 OK 了。所以说，会了 VBA 的白领就不再是普通的白领，而是一个能够承受老板更多剥削、更多压迫的小强级的白领。说到这里，可能有的同学会问，姚老师，我不是白领，我是一名在校的学生或者研究生，我希望将来能够做一名学者，继续从事人文、经管、社科等等领域的研究，请问我学 VBA 有用吗？当然有用。杨老师曾经在高校里做了10几年的教学科研工作，与很多人文、经管、社科领域的学者合作过，所以我深深的知道，对于非计算机专业的学者来说，如果能够掌握一点自动化的数据处理技巧，比如 VBA， 那么将对我们的科研工作有极大的帮助。比如这就是一个我亲身经历的简单但又很有代表性的例子。这是多年以前我参与的一项课题，研究的是创新型企业在上海市城区里的空间分布规律。其中的一项任务就是要根据经济普查数据，把企业绘制在3维地图上，进行多个维度的分析。那么这项工作由我们的经济地理学专家通过软件去完成。不过使用这些软件的一个前提就是，我们必须先得把这些地址按照街道名、门牌号、单元号等等进行一个字段分解，再把分解后的字段输入到软件中才能处理。可想而知，我们几万条的数据一个一个的分解下来是有多么的麻烦。那么当然，跟所有课题组一样，我们这样光荣而又艰巨的任务自然是交给硕士生同学去完成的。我们的2位硕士同学工作了整整1个下午，头昏眼花，只分解出了400-500条数据，还有一些复制粘贴的错误。按照这个速度，我们恐怕需要至少半个月的时间才能完成。于是我们只好想别的办法，所以我用了20几分钟编写了这样一个简单的小程序。大家看，这一回我只要直接运行一下，一闪而过，所有的地址自动分解完毕。而且我们还可以做得更多，比如我又写了一个小程序，自动的根据预先规定好的规则，识别出每一个地址是属于我们研究的核心圈企业还是外围企业。而所有这些之前需要1个月甚至2个月才能完成的任务，现在1天就全部搞定。我想熟悉科研的朋友都应该了解其中的意义。如果我们比别人慢了1步，那么我们的创新性就会大打折扣，最后的成果能不能被接受发表都可能成为一个问题。所以对于非计算机专业的研究者来说，学习一点 VBA 这样的自动数据处理技巧是非常有帮助的。事实上，这也是我开设这门网络课程的一个主要的动机。因为我身边很多在高校里的朋友和老师都建议过我把这门课程讲给更多的同学来听，来提高我们人文社科领域的研究效率。所以如果大家感兴趣，姚老师后面还会给大家讲大数据的一些处理技巧。不过现在我们还是先把注意力集中在 Excel 这样一个小数据的处理上。事实上，在所有能够用到 Excel 的地方
VBA 都能够大幅的提高我们的工作效率。说到这里，我想起来，曾经在课堂上有一位同学问我，杨老师，VBA 除了玩数据还能干什么？难道能编游戏吗？我想为什么不能呢？于是为了回答他的问题，我用2天时间做了这样一个小游戏，请大家感受一下。怎么样？这个游戏是纯粹使用 Excel 和 VBA 完成的，其中每一个图素都是 Excel 中的一个单元格。当然，我们不可能真正使用 VBA 去开发游戏，因为每一种工具都有它的适用性和特点。不过我想告诉大家的是，当我们想完成一项任务的时候，最重要的还不是工具，而是我们人类的思维。只要我们保持头脑足够的 open， 只要我们积累足够多的经验，那么即使使用 VBA 这样的工具，我们一样能够开发出一些巧妙的应用，让我们平时枯燥的工作变得稍微有趣一点。就像金庸先生说的那样，当我们到达一定境界的时候，拈花飞叶皆可伤人。说到这里，我想大家对 VBA 应该有了一些初步的认识。如果感兴趣，就请跟我一起一步一步的来学习 VBA。我们这门课程每节课保持在10分钟左右的时间，讲明白一个知识点，介绍一种技巧，并且使大家能够解决一个实际问题。考虑到大家知识基础和实际需求的不同，我们这些课程分为了基础篇、提高篇，还有实战篇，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选择性的阅读。如果大家在学习中遇到什么问题，或者有什么样的建议，那么欢迎大家通过我们的课程网站或者社交网络平台与杨老师交流。不过这里要强调一句，学习 VBA 最重要的不是听课，而是练习。我们必须在每节课后打开编辑器，亲手编写代码，使用我们刚刚学到的技巧去解决实际的问题，反复练习才能掌握这门技术。否则，如果只是听懂了课程的话，那么没有任何意义。所以这里我借用毛主席一句话：编程不是请客吃饭。我们必须得握住鼠标，拿起键盘，真刀真枪的跟实际问题干，才能够真正掌握这门技术。好，如果大家准备好了，那么从下节课起，我们就正式开始学习 VBA。谢谢大家。